学员们神情专注，耐心地制作自己的作品。这里是中卫区锦南里活动中心，里长胡玉成举办了蝶谷巴特耶西营。这堂课教的是如何置换器皿表面的图案，老师示范讲解怎么样把杯子原本的图案覆盖，再配合自己挑选的素材做出喜欢的成果。里长请我来上课，我们原本就认识了，之前有上过那个捏塑课程，因为里长想要美化我们这里社区的环境，教大家自己 DIY。 里长胡宇成表示，他举办这个研习营的目的是想培养里民们的美感，让他们在环境美化上获得更好的表现。因为济南里大多是老旧社区，里里的美观只能靠里民自己整理布置。我想办那个蝶谷巴特的课哈，是因为我想要美化社区。那因为蝶谷巴特像我们很多可能外面的花瓶啊，就是器皿可能颜色不是很漂亮，但是可以借由蝶谷巴特可以把那个器皿变得很漂亮。那我们可以培养一些里民啊，都是爱美的，然后爱美的时候他们就可以借由就是说我们的创作，然后美化我们自己的街景。那虽然我们是老旧社区，可是我们可以把街景变成是一个新的社区，更有活力。蝶谷巴特这项技艺在各种光滑粗糙的物体表面都适用，除了杯子，像是这一个雨水集水桶，就是里长打算来做锦南里的环境美化使用。不但可以收集雨水，减少水资源的浪费，还能兼具装饰美化环境的效果。中嘉新闻张怡勋综合报道。